下一位。评审苏格科技大学的学生们，大家好，我是来自正修科技大学应用外语系二年级的徐珊珊。那我今天有带了一盒水蜜桃，是我们家自己种的。哇，谢谢你，怎么好意思送我一盒？你一颗哈？有很多颗了。好，那我就整盒了哈。哎，那给的有点太少了。啊，那叫碎点吧。因为我们这个产季已经是到比较后面，大颗的都已经都没了。哦，就春内的先。对。他不是这个意思，他是说我今天比赛的有点赶，就提早摘下来。不是，重点是这一颗这一盒是我自己去摘的。哦，真的。对。感动啊！我以为是特别的品种，所以是小。对，我也以为是新的品种，那一口蜜桃之类的。对啊，一口就可以吃掉。真的是一口。他吃了会喷汁，而且它比拉拉山的还要甜。哦，真的哇！你为了要就过关得罪整个拉拉山。欸，拉拉山水蜜桃已经算很好吃嘞，你说你还比它更好吃，更甜。待会我们试试看。哦，好，谢谢你，真不好意思，还让你自己去采哈。那您要唱什么歌嘞？我今天带来温岚的《我全都相信》。加油，请开始。我相信你说的。每一句就算是明知是甜言蜜语，可是我总觉得哪里有问题。也许这些话语不只说给我听，我相信是因为你的犹豫，所以把感情先只差一句我爱你。谢谢。那我觉得珊珊这首歌呢，我觉得对你而言哈，我觉得是适合你的。我觉得你挑的很聪明，挑了一个很适合自己音域的歌。因为其实温岚很多歌，她很多歌都一直飙，但这首歌不是飙，这首歌它是一个比较温暖的，正好你声音又就属于那种比较暖色系的，所以我觉得这首歌你唱起来是非常适合你的，很好听。谢谢老师。哎，你水蜜桃好吃哎。谢谢。那我觉得唱歌跟水蜜桃都没什么问题了，交给你们。恭喜过关。谢谢。欢迎下一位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叫米奇，我今天来当推荐人。我肚子是真的，不是吃太饱，也不是道具哦。对啊，原本预产期在6月5号，然后特别跟宝宝沟通，叫我晚点出来，就是要来帮阿姨做加油。对，然后今天呢，今天有一个请求，想要拜托评审老师让妹妹过关，因为我想要过关卡留纪念，希望能生个金牌宝宝，能让她成为下一个萧敬腾。所以现在欢迎妹妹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各位评审老师，大家好。我是苏德科技大学3年级国际系的黄佩萱。为什么会来参加这场比赛呢？主要是因为其实我爸爸他也有跟我一起参加初选，但是我比他幸运一点点的进入了复赛。然后我希望不要长江死在沙滩上，希望我可以带着他还有跟姐姐的侄子一起去摄影棚录影。谢谢。你讲话不用那么浓缩了，什么叫长江死在沙滩上？整句是长江后浪推前浪，前浪死在沙滩上，你变长江死在沙滩上。
刚刚要听起来还蛮合理的，而且我还听得懂哎，因为他就是浓缩嘛，太奇妙了，古奏起古来那贡的。来，请问你要唱什么歌，佩萱？我要唱戴佩妮的《街角的祝福》。好，加油，请开始。肚子里的宝宝真的没有关系哦，不要误会。我觉得这个歌的两个高音两次都没有上去，我觉得比较可惜，因为我刚好都在听这个东西。那因为你整个的气氛也没有说把我很抓进歌里面，所以我必须要听别的东西。那加分题呢？蔡健雅的 Beautiful Love。好，很好听哦，请加油。Love's beautiful, so beautiful. 我失去过，更珍惜拥有。多庆幸我是我，被你疼爱的我。紧紧牵住的手，不要放手，永远守护我。Love's beautiful, so beautiful. 我很快乐，你会了解我。我不会再哭泣，只因为我相信，我们永远的爱着，每秒钟都能证明一生的美丽。哇，非常可惜，其实我还觉得你的声音是还不错的，然后其实你在唱歌有一种很特别的温柔的那种味道，我是很蛮喜欢的。不过可能在老师们刚刚所建议的，可能你要去想想看。那希望下次再来，好不好？好 ，OK， 谢谢。欢迎下一位。哎，大家好，我是黄国栋 ，A.K.A. 搭车舞 ，A.K.A. Golden。我是属于高雄的饶舌歌手，那之前有在台东当过推荐人这样子，对，然后之后过来比赛这样。那本身自己的话非常喜欢音乐，从小的时候14岁就一个人就来到高雄，然后自己就是为了音乐，然后为了梦想这样子不断的往前，到今天可以站上这样的舞台，对。所以你那个时候来推荐的时候，是我们鼓励你来参赛的吗？对啊，是你鼓励我来参赛。OK， 所以你今天要这个来一段那个嘻哈的歌曲，一样是属于老舍的。耶、yeah, ，好、欸。OK， 我记得他那时候在台东真的蛮厉害的，真的就是真的。我其实也记得你耶，你的整个脸让人家很记得住。谢谢你，这个当艺人就是要被记住啊，那个脸长得多好，你看。对啊，好。那我也容易被人家记住吗？我的脸，你还需要干嘛吗？是吗？后面这位姑娘说：“对，她爱你。”
哎，现场有五六百人，只有他说对。他也单身很久了。哎，你好，是哪一个、啊？哦，那你看旁边的干嘛？因为我以为是他。你要唱什么歌？我要带来 NC 哈豆哥的《嗨嗨人生》。好，大家一起嗨起来，请开始。Yeah。有树科大的朋友，尖叫声在哪里？曾经我们苦哈哈，现在学成本越滚越大，越混是越屌气炸，人像是被结扎，你讲话开始结巴，我深深撒盐巴，我研发出新的技巧，总是出乎你意料，你是嘎奶细胶，乖乖我是身材史料，受爱戴，大家都觉得我坏，也想要学我的拽，听听这喝彩，你看我儿子一样在喝奶，少了我老师没色彩，内涵的全部都到我这来，不需要叫五句收头足就是教主，嗨完回家换尿布，但现在我是跳跳舞，想起来就出 Let's go Let's go， 谁要嗨就要趁现在，就算天塌下来还有我们都在，把握现在 Yeah Let's party go nice。哇，这跳跳虎他本人呢，好会动哦，没有停过哎，好厉害哦！我要当饶舌歌手这样。哦，欢迎欢迎，对。而且我觉得他，我们常常说唱歌要有细节，对不对？我觉得他的 rap 还有他的肢体，还有他的表情都很有细节，而且不止被容易被记住，我觉得你有一种台缘，就是会被人家喜欢的那个感觉。谢谢老师。谢谢我知道我为什么会记得你了，因为你让人家记得，就是我当初会记得你，就是因为你玩帽子，我印象很深刻。那我觉得如果笑什么，这是真的啊，因为我觉得这是一个让人家记得住的一个表演方式，这不是开玩笑的。你今天穿的衣服是新爵江潘二店的吗？哦，对，那是我们店的自己衣服。对，有没有很想问这个问题？你知道吗？他在店里面工作嘛？对，我是潘二店的员工。对，潘二店。什么是潘二店？就是新爵江我们卖韩风的一个衣服这样子。哦，啊，有二店这样子。对，我们一二店这样子。哇，好厉害！所以你在店里拿衣服要给钱吗？要。哦，是哦。今天是老板赞助的。对。啊。对，真的哦。我老板对我很好。非常非常好，多好！我从小的话，我一个人下来，那要从小开始讲起啊。对，从十四岁开始讲起了。对。那老板知道你进了歌手之后还有十三集吗？十三集。他会提供你十三级的衣服。我希望他可以提供我十三级的衣服。对，你也希望啊？我非常希望。我觉得非常有机会，好不好？到棚内加油。好，谢谢。恭喜过关。好，谢谢。是我妈妈，那我要说一下她这辈子的愿望，就是争取一个角色，我要演一个马桶，我要看光世间人的屁股。想当一个马桶啊？人家都这样子啊，她也常常。天哪，史上最另类的母女档，广告后即将失控演出啦！